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斗。2013年，一部《北京遇上西雅图》着实火了一把呀！上映46天，票房5.2亿，刷新了国产爱情片的票房记录。这说明我们广大的青年同胞对纯洁的爱情片还是很有需求的啊！那么今天我就给你们介绍一部即将上映的高颜值国产爱情电影《情遇曼哈顿》啊！这个注意，这个情遇的遇是遇见的遇啊！广大男同胞要是跟妹子初次约会看这个电影，一定要说清楚名字，不要太早的暴露自己。好了，我们来说故事吧啊！这部电影讲的是两个慢漂族啊，在曼哈顿相遇，毕竟颜值放在这里是吧，男俊女俏，相互之间有了那么一丝的小吸引。女主呢是表演学院刚毕业的年轻小女孩，出身流毒不怕虎，当然是第一时间来到百老汇这个美国的戏剧殿堂来绽放一下光彩。恰好剧组正在排练一场叫做花木兰的戏，恰好花木兰肯定是要用中国演员来演的啊，恰好女主就是这么误打误撞的被导演给相中了。然而恰好导演还相中的不止她一个，没错，聪明的你肯定就猜中了，那就是之前遇到的那个颇有好感的男主高以翔。没错，导演觉得高以翔这大胡渣演花木兰也挺顺眼啊，犯了选择恐惧症，而且恰好美国的导演呢好像不喜欢搞潜规则，要求他们公平竞争。可我仔细看了一看，高以翔身高195，女主王丽坤身高167，我不知道导演是怎么想的，但是我觉得一个195的花木兰会不会很容易被队友发现，然后被举报啊？而且高以翔这胡渣演女人啊，算了，外国人的口味我也不评价了。总之，女主虽然之前对男主颇有好感，但是女人不服输的劲儿上来了，谁也拦不住。两个人使上了浑身解数，就在纽约市里明里暗里、戏里戏外的相互拆台、打嘴炮啊。最终，两个人在激烈的竞争中，爱情逐渐在心中觉醒了。1 2 3 4 5 6 7 8开始流氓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最后他们如果成了情侣呢，花木兰那个角色由谁来演呢啊？当然故事并没有那么简单，里面女主的好闺蜜跟高以翔的好兄弟也有一段别样的激情。这位好兄弟家里的房子啊，正好就租给了这个女主的闺蜜方红啊，这个信息懂吧，别看打扮的不成熟，人家纽约有房产。你上了几套房子？你看几套房子？然而方红当然是不为金钱所动，但是交不起房租，不得不答应跟高以翔的这个好兄弟约会作为交换条件。正所谓现在很多妹子都喜欢在朋友圈发哪句话，好看的皮囊太多，有趣的灵魂太少。这样在长期的交往中，闺蜜方红被小兄弟的幽默滑稽和真情打动，最终喜欢上他啊，不最终喜欢上了他是吧。这样一来，闺蜜的感情问题也有了着落，女主可以安心的接受这么个帅男友了，也不用防火防盗防闺蜜了啊。好吧，这是我瞎猜的。男主高以翔一贯在影视剧里以高大帅气的暖男形象示人啊，这次也算是延续形象。而女主王丽坤很显然是个标准的我的野蛮女友，他们初次见面就在一个片场做群众演员，结果摄像镜头摇了过来，高以翔不得不拉起身边的王丽坤接吻完成拍摄。女主情绪还没准备好就被陌生人强吻，沉醉中又带有一丝丝的纠结，两个人的爱情种子此刻就算是种上了。哎，当然以王丽坤率真的性格，我相信他不会事后玩那些控诉对方舌吻之类的小把戏的啊。这个里面一共有几个曾经顶过你的牙齿？就一个吧，尔康啊。最终的结局，高以翔是否会为了心爱的对象放弃角色呢？如果他真的早就喜欢上了王丽坤，为什么又跟他抢这个角色呢？难道中间有什么不可告人的小套路？只有等待10月13日电影上映揭晓答案了。快快订阅及关注恶的过来了，获取更多的电影推荐。我们下期再见。